稳的定在这个地方。就它的这个落地是完全肯定，一分一点分都不能扣的那种。这一跳太精彩了，场上瞬间响起了雷鸣般的掌声，身体中燃烧的抗日血脉让李小双非常完美地结束了自己的自由操表演，落地的同时粉碎了日本体操不可击败的神话，甚至就连一旁的日本选手都是一脸难以置信，裁判毫不吝啬地打出了 9.925 的逆天成绩，最终李小双成功为中国队拿下了一枚宝贵的自由操金牌，而那股永不服输的体育精神无一不彰显出了中国体操的强大。看完比赛有什么想对他说的，欢迎评论区打出来。